困惑而難我常掛牽，抱恨愁思千百遍，滿載困擾蒼生，呼求問句天，那天脫冷離災亂，地上戰火蔓延，力竭滄桑變，家破又見愁並纏，嗟嘆我言未有一餐飽暖，生命像蟻流連。我問神佢未現，莫非佢全心作掩面？不知世人望眼穿，日日痛苦心凄酸，舉頭問下天。承擔十架行，佢又點會將我哋置諸不理呢？基督有力脱罪救蒼生，若佢是本領，世上無罪怨恨清啊！雖知愛乃是自尊，神比人任意將心獻啊！基督愛心愛世傳。盡明言，自慚今望斷啊！主恩降下人間言，真情真愛主垂憐。今日不檢失言，書幾件，成敗多蒙紅粉。明辨在目前，耶穌今作罪羔羊，
謝主佢在人間苦嘗真情感銘好一段真情感銘啊！咁我哋應當如何啊？如何啊？我早就諗到啦。點呢？你聽住啦。接受基督有恩典，獻心拯救貧迷亂，信靠父愛常麗面，主恩兩相牽，世間苦然而無存，主恩情愛兩相牽，擺脱人間罪糾纏，肩擔使命全心獻，願作川流灌萬田。我決意扶山川，崎嶇不怕路途